我们两个穿的，我们两个穿的很像的，好像情侣装一样。啊，哥哥好可爱啊！哇，好冷哦！我笠住顶帽啊！我们酒店对面就有一个超市，来到超市 ，Daddy， 我们要买透明的雨伞，几多钱啊？几多钱一把？几百天，七十 cm 1320，1320日元，100块钱港币一把。哇，这个好红哦，好似哥哥，哥哥过来啊，哥哥。哦，我爸我知啊，我哋嗰日买好多印度人嘅，可能系嚟打工噶。我今天穿了新鞋子，就下雨了。我要呢个啊，有鸡蛋啊。我们要先买票。硬さわかりますか？ヌードルミディアムソフトハンド。あ、ミディアム。ミディアム、yeah、thank you。ダーバグレイス、ダーバグレイス。后面的衣架可以挂衣服。之前这件衣服我卖的非常好，哥伦比亚的一个羽绒服，它是刚好这边下雨，然后这个衣服呢又滑水，刚刚有雨打下来又滑水，然后又保暖，重点就是它不厚。它是那种中等厚度，然后里边那个背上呢是有一个发热的功能的。我现在不脱衣服，这件衣服之前特价给大家推荐的，有很多人都买了，我好喜欢。你们滑雪也可以穿这一种。这里这些是。我帮我呢啲嘢有黑色嘅豉油嘅，我啲嘢有黑色嘅豉油嘅，咩嚟噶？豉油，哦，蒜油啊，系蒜油。一定要尝一下他们的九州拉面，九州就是猪骨汤底。嗯。你拿了那个号以后呢？他会摸你那个面要软的还是硬的，这个面好像有点硬。我说 medium 中等，我老公点的是中等。哎呀，我早知道要 soft 啦，我喜欢吃软的面条。我这个拉面里头还有一个温泉蛋，